凰台风目前看起来真的要来了。气象署预测，最快下周一会发布海警，下周二会发布陆警。气象专家也提醒大家，台风侵袭期间会带来暴风及大量降雨，威力绝对不容小觑。凤凰台风来势汹汹，依照气象署的最新预测，不排除10号发布海上警报，11号发布陆上警报。凤凰台风有增强为中度台风的趋势，虽然目前的路径仍有不确定性，但是影响台湾的趋势明显，北部、东半部以及山区沿海可能都会受到影响。气象专家吴德荣强调，凤凰台风侵台期间可能会带来暴风以及大量降雨，威胁不容小觑。此外，气象专家林德恩也表示，要在11月有台风从西部一路北上，不管有没有登陆，在历史上都非常罕见。在11月平均侵台的台风数中，一年只有0.3个。而凤凰台风的命名也相当特别，是香港命名的，不是花，不是鸟，而是山的名字。凤凰台风不容轻忽，民众务必得做好防台措施。多伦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要注意，这个周末兰屿还有绿岛船班有异动，受到东北季风影响，明天11月8号早上9点30分，台东往绿岛10点半，还有绿岛往台东，以及后天11月9号台东往返绿岛的船班全部都是取消。船班异动资讯，请随时留意船公司还有航港局的公告。而原定11月9号台东往返兰屿的来回船班也是取消，会更改到11月8号开航。凤凰台风来势汹汹，我们来听气象署的最新说明。首先，在北台湾周日的时候，由于东北季风逐渐增强，所以在迎风面的大台北地区、宜兰地区云量偏多，会有一些下雨的情况。东半部地区下雨的几率也会是逐渐增高的。而在周一开始到下周四这段时间，因为受到东北季风还有第26号台风凤凰的外围环流或台风的影响，所以说降雨几率除了增加以外，还要注意，可能会在东半部地区甚至南部地区都有一些强降雨发生。不过下周一到下周四这段时间的降雨，它其实整个降雨的形态的分布，随着台风的路径分布，其实是大有相关的。所以这边还是值得必须要持续密切观察。而在周日开始，因为东北季风逐渐增强，所以各沿海地区可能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而在周六开始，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台湾的在菲律宾的东方海面这段过程，开始也都会有长浪逐渐影响，包含基隆北岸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这些地方，可能开始逐渐都会有长浪。而到周一的时候，连南部地区也都要甚至要注意有长浪的情形。下周一到下周3这段时间，台湾的各附近的海面、离岛地区也都要注意，可能会有3米以上的浪高，海边活动务必要注意安全。我们先从今天的卫星图为大家开始说明哦。原本的第25号台风海鸥在昨天晚上登陆越南以后，它今天早上已经逐渐持续向西移动，已经进入热带性低气压，对台湾是没有什么影响。台湾附近可以看到云量相对都是偏少，今明2天天气相对是比较稳定的。而至于今年第26号台风凤凰，目前距离鹅銮鼻的东南方大约2200公里的海面上，它今天的强度大概中心来到每秒30公尺，还是维持一个轻度台风。不过它未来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在接近菲律宾吕宋岛东边的海岸的时候，它就有机会增强为中度，甚至来到强烈台风的等级，而且暴风圈会持续的在扩大。它会以强台的情况侵袭菲律宾之后，在周1、周2的时候持续向西北的方向移动，来到台湾西南部的这个近海地区。但是在未来下周一这段时间，它的路径有非常大的不确定性。我们透过这张叫做细级的预报路径来为大家稍微说明，在上面的每一条线、每一个点，现在是目前所有的先进的模式，包含 AI 的模式，包含各个的动力模式，也就是电脑原本的模拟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在8号到9号这段过程当中，它的圈圈是比较小的，代表它的路径是比较集中的，预报的不确定性没有这么的高。可以看到8号、9号它持续向菲律宾的东方海面在移动。紧接着到10号的晚上的时候，它来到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圈圈的范围逐渐变大，代表它未来的路径有可能往这个地方移动，有可能持续向西通过南海到东沙岛海面这个地方移动。它的不确定性逐渐的在增加，尤其我们可以看到，在11号的范围来到这个地方，11号已经在下礼拜2晚上8点这段时间，在它往北移动的过程当中，它的不确定性的范围逐渐在扩大，从台湾的南边海面一直到往海南岛这地方都有。在12号的晚上的时候，它的圈圈来的是更大的范围，这代表在10、11、12。未来它的路径都还有一些不确定的因素。当然，我们知道现在目前有很多的资料告诉我们的是，
未来这个台风它可能持续向西移动过程当中，来到台湾西南方海面以后，再向北到接近台湾海峡的地方，所以它整体对我们来说的它的降雨来说，对我们的影响是非常大。包括像东半部地区、南部地区，其实可能都要注意有些强降雨的情况。不过在未来，因为这是已经距离我们4天到5天的情形，它的预报的误差是相当的大，大家都还是必须持续密切观察这个未来台风它的动态，还有它的强度也是一个关键。毕竟它未来向北移动的过程当中，我们未来还是受到东北季风影响。东北季风会带来比较冷的空气，这有可能造成这个台风的强度也在持续减弱了。目前我们预估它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可能是一个轻台或者是一个中度台风的强度，这都是有可能的。那它的强度就会影响到它带来的降雨，甚至它在接近我们的过程当中，风对我们南部地区、中部地区的影响是如何了。那我们从未来降雨趋势来看到，今明两天都是比较好的天气，下雨的情况非常的零星。在礼拜天的时候，刚提到东北季风在增强的过程当中，迎风面的地区，大海北、基隆它的下雨几率会逐渐增加，云量会偏多，所以在大海北地区，它的温度会比礼拜6、礼拜5来的下降一点点。其他地区的天气并没有太大的改变，只有东半部地区降雨几率稍微逐渐增加。在周一的时候，刚好提到。这时候台风已经过吕宋岛，进入到南海，逐渐向北转，所以它相对来说距离我们是比较接近一点点的。这时候除了东北季风持续影响之外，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它带来比较偏东南风的影响之下，东南风比较高层，带比较暖湿的空气，这时候在降雨在东半部地区它的影响就会比较明显一点点。所以在周一的这段时间的话，在东半部地区、大台北地区要注意会有局部大雨或者是豪雨的情形。而在下周2、周3、周4这段期间，随着台风在逐渐在北上的过程当中，这时候我们刚刚前面提到，它的不确定性非常的高，台风有可能这时候是逐渐从西南沿海北上的过程。可是目前有一些资料，它是从比较偏南的地方通过台湾，或者甚至某些模式是上来以后就往西南调，这边会造成我们对南部降雨的情况的程度会有非常大的不同，所以这边它的不确定性随着台风的路径会有高度的相关。好，那整体来看的话，我们现在目前的预估看起来东半部地区还有花东地区未来的下雨可能在周2、周3还是值得需要去注意，可能会有大雨或局部豪雨的情况。南部地区随台风的接近的程度，可能也要注意，可能会有在礼拜3的时候会有一些局部大雨或豪雨的情形。而在周4的时候，我们预期这个台风可能已经是逐渐远离，或者是它强度已经明显减弱了。所以整体的降雨情况没有像之前的来的这么的广，可能在局部地区还有一些大雨的情况发生。不过可能强降雨的情形就是在周1到周3这段时间，我们还是必须要密切观察。而至于温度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在今天、明天的话，各地要注意是日夜温差比较大的情形。周日的时候，只有在北台湾的温度会稍微下降一点点，而在周1、周2、周3，随着东北季风逐渐南下的时候，包含在东部地区。北部地区这黄色跟蓝色的曲线可以看到温度是稍微比较明显下降，主要就是因为带一些比较偏凉的空气，还有下雨情况比较明显的关系，所以温度会比较明显下降。好，凤凰台风会不会朝台湾直扑而来？下周1是关键，而且不排除下周1就有可能发到海警，下周2有机会发到陆警，也请民众做好准备。